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出发玩具。点击关注订阅小出发玩具，我们会不定期送出玩具哦。佩奇一家买了 Hello Kitty 超大冰箱。猪爸爸，这个电冰箱漂亮吗？非常漂亮。我去叫下佩奇过来看一下。猪爸爸，猪妈妈跟我说买了个新的 Hello Kitty 电冰箱。是啊，佩奇。哇，好大好可爱的冰箱啊！拉开下面那层看下，原来是空的，可以装好多好吃的。再看看上面，哇，还是个双门的。猪妈妈，我们赶紧去买点食物放进冰箱吧。好的，我们开车一起去超市购物吧。哇，小猪佩奇一家人买了好多东西在后车位。哇，我看到了，有甜甜圈和西瓜。到家了，猪爸爸先下车。猪妈妈也下车，佩奇也下车。篮子里装满了各种各样的东西。猪妈妈，我们把这些东西放进电冰箱吧。佩奇好聪明啊！小朋友们，你们跟我想的也一样吗？打开下面一层，放锅进去，面包机也放进去，把门关上，把冰箱上的双门也打开，甜甜圈放进去，西瓜也放进去，葡萄汁，还有美味的蛋糕。西红柿、苹果，冰箱里多了好多食物，好开心啊！佩奇来一块西瓜，猪爸爸来瓶饮料。喜欢就点赞、订阅、分享我们吧。